小羊羊最新滑板车，其他小朋友有的你也会有。自从羊羊的滑板车被偷了以后，他每次看到其他小朋友的滑板车都想骑，于是我们又买了一辆新的给他。那他说这次他要一辆粉色的滑板车。等了几天终于到了，小羊羊就迫不及待要拆箱了。小小朋友的快乐很简单的吗？宝贝，你自己会装吗？这个小朋友工作很认真哦。新的滑板车真漂亮，有点重，但是我可以的。要怎么安装呢？这可难坏我了，我还是小朋友吗？妈妈可以帮帮我吗？看看这些小飘带真漂亮，这是我的头发，我是长发公主呀。还是留给妈妈帮忙安装吧，我要先打打球。我要骑车了。哈哈哈，真好玩。还有一个小风车，这么漂亮的滑板车，我当然要拿到外面去炫。哇，这个风车在转得好靓哦。我就是这条街最靓的仔。哈喽小朋友，你看你看，我的新滑板车漂亮吗？哇，还有我哇，还到我快呀，哇，快点，我要追你，快了。终于来到游乐场了，其他小朋友都没有滑板车，就是我有。我要去跑道滑。哦，好，红色那道来。Ready, come. Ready, come. Ready, go. Ready, go. 太烦烦。宝宝有点累了，坐一下吧。